这耳朵多了，多了，它全是贴在上面的，看是看不出来多少，看一点点，比起过可能会很多。现在不用介绍了。帽子把它再来一点，还是想睡觉了。那边的耳朵有没有哪不舒服？没有。你怎么两个耳朵耳边上怎么都是破的？抠的。可能自己挠的。我也喜欢抠。耳朵干，它耳边干。这里快要干了。
骑不动。哎呀，我都改变了。就有点硬哈。嗯。而且粘的也特别牢啊。还有一块。还挺难吃。还有。它在里面有碎的，要弄好好把它趴着呢。好多碎。
在按摩上爬有啥感觉？舒服。
师傅睡着了。有点打呼了。我一般不用这个。等一会儿还有个耳朵按摩一下啊。差不多吧。